哎，看看怎么样？小贵成功。哎呀，哎呦我去！小可爱想吃带馅儿的了，还想吃带点糊嘎的。小仙儿想了个招，今天做水煎包。小可爱昨天睡觉之前就跟我说：“妈妈，明天我想吃肉。”是不是姑娘？今天这个包子又有肉又有胡巴嘎，咋样？你喜欢的都有。那你再做2个迷你的。好的，今天咱们都做迷你的。行，就做这么大点的。对，小小的水煎包。张师傅现在各种面食手拿把掐了。叫我面食张师傅。最近看看一家4口的视频，老有意思了。别整。咱俩给你妈做吃吧，行吗？你来。张姐呀，张姐。完了呢？面食真厉害呀！张姐脾气真大呀！你就嘚瑟吧，跟我啊！我给你做包子了。好激动呀！15分钟到了，赶紧进屋写作业去吧。对呀，15分钟已经到了啊！再划一圈。溜一圈啊！咱的小面团揉的灯光锃亮，发面啊，半小时。鞋脱不下去了。张姐包的是纯肉的啊。肉和葱花。泡点葱姜水，弄了点花椒，一会儿和馅儿用。不负我，但陪我却忍痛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，和你手舞足蹈的梦想，像从来没有。葱姜水，少量多次的往里倒。还像情感非洲有天空那样，我要再看的最远的。馅儿打里个鸡蛋。这样馅儿老嫩了，葱姜搞里头，倒上热油。哎呀，这馅儿老香了，老好吃。面发好了，这面真好。是你发的好。对，这面发的真好。今天包小包子，剂子小点儿。准备开烙了，咱妈还是擀剂子比较在行。改背了。我包的比咱妈包的对，我不会包啊。能看出来哪是咱妈包的。我包的是磕的，带个小揪揪的。怎么我就学好几回也没学上来呀？来了满满一大锅包子。开到低温和中温中间，把底部煎成胡巴嘎之后，咱就倒点水啊，开包开炖。水煎包呗。对。这还要整啥呀？水煎包底下得有点淀粉水啊，白面和玉米淀粉或者土豆淀粉都行，然后再加点水。看看底部煎成这样糊嘎了啊，就可以倒淀粉水。全倒里。对。出锅喽，加点黑芝麻，来点小葱花。来，阿脸扣个盘。比了，你看。哎，看看怎么样？成没成功？哎呀！哎呦我去！太像样了，这小胡巴嘎，一个一个的，这得老香了。赶紧叫姑娘他们吃饭。太好了。开饭喽！鸡翅一盘，素豆角一盘。今天的伙食够用。香不香爷？香。香啊。小可爱着急了是吧？
吃吧，老好吃。这回又带胡干的，又是带肉的。你看看你爸这一碗辣椒油，哎呀，烫了半天哈喇子了。终于可以吃上了是吧？哎呦，一口一个呀，嘎嘣脆，香不香？赶上饭店的不啦？能赶饭店的不？赶上。还有嘎子好吃。你去洗洗手去。挺好吃的。爆汁没？老脆了后面。真好吃。吃。妈给你够了。哪个呀？全是辣椒油。这包可好吃了，是不是会吃？没治了。我都包不上来，真包不上来，真好吃哈！一是行不行，二是馅儿不行，面发的也不行。我整的都行呗。你真赶上长江后浪推前浪，终于把我拍的沙滩上。姑娘，你也早晚把妈妈拍沙滩上啊，争取早点。给我脸上了。吃香。辣椒里面豆豆是把你喷出来了。鱼都造了啊！包子吃了吗？好吃不？是。和你手足到了梦乡。